计较吗？赵继伟，地震了！醒醒醒醒醒醒！赵继伟，王叔，你也没睡？他那呼噜打成这样，我那屋里边床都在抖，我怎么没睡？他这练的什么功啊？呼噜能打成这样？赵继伟，你给我醒醒！赵继伟，赵继伟，这弄他！赵继伟，捏他别！赵继伟，醒醒！赵继伟，睁眼了。我求你，能不能别再打呼噜了？我去！起来！这都不行！继伟，赵继伟，这给我醒醒！这不行！大伟，人你弄进来的，你必须负责。我怎么负责呀？你就把他弄你屋里边去，把门堵上，把窗堵上。你说是？我凭……你看他那样，多久没睡踏实觉了，所以才打呼噜打成这样的。哎，你就让他在你屋里好好休息几天不就行了吗？就好了。哎，杨叔，你得帮我，我睡了。他这不醒了吗？